好的，各位观众朋友，有个好消息要告诉大家。今天呢、啊，小编帮我们准备了锅贴跟水饺，要干嘛？要来大比拼，对，因为上礼拜我们不是做个那个股票嘛，我们说有八条线，对不对？八方云集啊，结果真的有粉丝哦，真的很可爱哦，真的传讯起来问我老王，八条均线是哪八条啊？没有，那个我是一个梗啊，开玩笑的，一般我们不会画到八条啦，一般就三条跟四条啦哈。那三条跟四条什么差别？因为三条跟四条差别就在于说，你要多一个五条啊，你就可以凑一对，你就可以吃啊，但是要上家打。哦、不能碰哦，只是要吃哦，是这样，不是这样啦，好啦，不要乱讲。三条跟四条呢，就是三条均线跟四条均线。那如果八条八方云集哦，我们主要是要 Q 八方云集哦，看能不能赞助贵节目啊，本节目啊、哦，不是贵节目，本节目啊，如果能够赞助的话，我们可以多活一两天啊。可惜现在还是等不到业配，那、啊、没关系，没有业配，节目还是要做下去。所以今天小编呢，帮大家准备了四海游龙跟八方云集的锅贴跟水饺，我们等一下。播到一半的时候，小编就端出来，我们就来吃播。大家快要吃播吧？我们台湾很有名的这个芊芊，啊，芊芊她也彰化人，以她吃播很多人看，对不对？各诉各位，今天网王吃播，好不好？网王吃播，吃起来。等一下大家看看我们当美食评论员的这个才能啊！好了，废话不多说了，开始进个片头。欢迎收看今天的老王给你问，重来，欢迎收看。老王不止三分钟，老王到底几分钟呢？那就要你亲自来体验看看喽。好的，嗨。那上礼拜有网友聊到比特币，你可以聊聊吗？对，这个上礼拜为什么很多我看聊天室很多网友会聊到比特币，主要就是因为比特币一度大涨哦，到了$10,000哦，哇，这涨幅很惊人啊哈。但是你要注意一件事，就涨到一万之后，它又瞬间哦，在大概十几分钟之内又跌到8000块哦。这告诉你一件什么事情？告诉你，比特币哦，它是一个波动非常大的投资商品啊，所以在投资这样商品的时候，你要小心哈、啊。它并不是所谓的什么避险资产 ，no， 它不是像黄金、像日元一样，我完全不一样。它是一个高风险的投资商品。那既然网友留言哈，如果我有看到哈，所以你们在聊天室啊，你可以尽量留言哦，或者在我们影片的下方都可以留言。如果我有看到的，我觉得题材不错，我就会特别为你呢来做个一集啊，来专题啊。像今天我们就聊比特币。首先，你要了解比特币这件事情的时候，为什么它过去几个礼拜会跟着全球股市大涨？我刚才讲了嘛，它是一个高风险的投资商品，对不对？什么样的情况下会让你去想要投资高风险的投资商品？什么样的情况？就是全球股市的涨幅哦，你看不上眼啊，你觉得报酬率太低了，你想要追逐更高风险啊，这个时候你才去买这所谓的比特币嘛，哈。那这样的前提就建立在全球股市是一个大多头。没有人会有那种担心会恐惧它会出现大崩盘，所以这个情况下呢，股市债券的报酬率都不够看，大家都去疯狂追逐这种高风险的产品啊。我们以这张图为例就知道，蓝线的部分哦是代表是 VIX 恐慌指数，红色的部分是比特币的走势哦。你可以发现哦，这一波股灾哦 VIX 一路飙升，差一点创下2008金融风暴以来的新高点，对不对？ VIX 的飙升代表什么意思？各位， VIX 飙升不就代表就是市场全球股市的崩跌吗？那全球股市一崩跌了，还有谁哦？大家连重以股票跟比特币的风险来对照的话，通常股票的风险会比比特币来的低一点嘛、哦、那大家连股票都不敢买了，谁会敢去买比特币啊？所以比特币就跟着崩跌。所以你可以发现哦，比特币跟 VIX 是一个反向的联动关系哦。我们再往前推，这边也是哦。这边是 VIX 哦， VIX 恐慌指数啊，来到高点的时候，这边冲上去，2018年下半年年底的时候冲上高点，比特币就往下跌啊。是不是就一个反向？那等到这边 VIX 开始风平浪静的时候，比特币就往上大涨了哈。VIX 风平浪静代表什么意思？代表世界就是大多头嘛，没有人在恐慌嘛。最明显例子在这一段啊，你看2017年到2018年这一段哦， VIX 恐慌指数几乎是打在地板上啊，完全不动啊，代表全球股市这个大多头。这时候比特币就拉出了这一波飙涨段了，这一波一路涨到$20,000哦，就这一波哇狂飙。那当然代表就全球股市在多头情况下呢，股票随便买随便赚啊。所以呢，大家会不满足啊，不满足股票报酬率啊，因此去追求这种高风险的资产啊。所以你可以发现，这一波也是啊 ，VIX 一飙升，哦，比特币就往下掉，因为 VIX 一飙升，代表全球股市开始动荡，大家风险意识提高了，就不会去买比特币。所以你要记得这一点哦，
比特币啊，对于这个 VIX 来说，它有个相反的这个联动的效果。那对于全球股市来说，如果全球股市走一个崩跌，那比特币也会跟着跌。全球股市的反弹，这一波的反弹也是造就了比特币的反弹。这样大家清楚吗？哈，这是一个重要的前提啦。那我们再往下看下去哦。刚才拿错了，我怎么拿钥匙变成我的这个简报笔哦？我往下看。除了我刚才讲的这个原因呢，我说最近短线的反弹是来自于 VIX 的回档， VIX 的崩跌嘛，全球股市回稳嘛，它的反弹。还有一个重要原因就是比特币哦，每四年哦有一次什么矿工奖励减半啊，这是为了当时那个创始人为了怕这个所谓的货币的通膨啊，还有包括一个物以稀为贵的概念啊。那这样的情况之下呢，比特币哦在这个礼拜一哦已经开始正式实施所谓的奖励减半。原本挖矿啊 ,12.5 个这个比特币已经减半变成 6.25 个这个比特币了啊。当然很多人就会认为说怎样，在这个减半前就过去几个礼拜嘛，很多人会有期待啊。所谓物以稀为贵嘛，供不应求嘛。当你供给的比特币越来越少了，存量越来越少了，奖励越来越少了，当然物以稀为贵。所以很多人会怎样？会去卡位这个买盘啊，会期待比特币能够造成未来的大涨嘛。那他们会有这样的概念是正常的。为什么？除了我刚才讲的物以稀为贵，还有一个你看过去哦，过去2012年、2016年哦，也都曾经实施国内的奖励减半，因为比特币每四年就要一次啦齁。那你可以发现2012年减半之后呢，后面股价抱歉，后面比特币的价格是有上扬的哦。在2016年减半过更是出现一波狂飙。所以有很多比特币多头的人士就会认为比特币的奖励减半的确能够推升这个比特币价格往上。但是我要提醒大家，这句话呢其实长线来看没有错，但短线有点问题哦。就是2012年刚奖励减半的时候，它短线的比特币是没有波动的哦，是拖了将近一年之后啊，甚至一年过后才开始往上。2016年也是哦，在短线的时候比特币是没有上扬的哦，反正拖了八九个月甚至一年之后比特币才开始往上喷出哦。所以你懂这个时间点了吗？就是说短线比特币虽然开始实施了这个奖励减半，但是它不会马上反映在价格上面，不见得，过去两次的例子都没有，而是你拉长时间来看，存量的关系才也真的啦，也会影响到比特币的这个价格，但是要拉长时间来看。所以拉长时间来看呢，也许未来比特币在七八个月之后，八九个月之后，有机会出现一波大涨。那我觉得那个时候啊，就基本面来说啊，就这个过去的曾经发生过的历史惯性呢，会比较符合啦。那刚才讲这个基本面的问题啊，基本面的理论，基本面的逻辑。那我们来看技术面呢，老王最擅长的技术面哦。如果你把过去从2018年的高点哦，到这个2019年年中的高点，两个高点画一条连线，各位，这个叫什么？下降压力线哦。你会发现，哎呦，2020年初的反弹打到这边。没有过嘛，没有过时又打了回来，这条神奇，这条线是不是很神奇？那最近的一波大涨来到10,000美元哦，刚好站上去之后一两天，不到一两天的时间又跌了下来，所以这个也是没有顺利的站上去嘛齁。所以代表下降压力的压力还是非常的大。那如果你再往下，你把过去的几个低点做个连线把它画起来，哎呦，它会形成一个上升趋势线，整个形态来看就是一个收敛三角形。那收敛三角形我们讲过了，有可能往上突破，有可能往下灌破。那如果依照我刚才讲这个理论啊，这个理论就是说这个奖励减半的理论啊，这个物以稀为贵的理论呢，我认为啦，要灌破这里的机会是比较不大。那什么时候可以突破呢？才会是哦这一波啊，比如说减半过这一波行情的到来的时间点啊。那也因为你要等这个突破的来临，你才会比较稳定哦，比特币的涨势才会比较猛烈，比较持续。这个时候你再去操作所谓的挖矿概念股或板块族群，我觉得会比较 OK 一点啊。不然的话，它其实短线呢，即便稍微突破，直接下来，等于还在这个三角收敛做震荡整理啊。我认为倒是不用太过于躁进了，因为如果这个下降压力过不去，它还是有机会急跌回来测这个上升趋势线的哈。所以你要注意，目前比特币就形成一个大三角收敛，你要等的就是等它何时可以顺利突破啦。那讲完比特币之后，对，要不要来抽个奖？哦，抽，你说上次那个 V 型反转的嘛？啊，对对，各位观众，小编很棒，都帮大家提醒我了哈，因为人太多事情，但是没关系，小编有提醒哦，就是上次大家记得吗？我们说这个 V 型反转到底美股啊、哦、会不会 V 型反转嘛、欸、这个是耶伦，这个是布兰克嘛哈，耶伦说会嘛哈，所以他是一嘛，那他说不会嘛，是二嘛。我们说
如果你觉得会一是会的话，你要留言写一；不会的写二。那我们就抽出一个送什么？送这个 CME 啊 Group 这个标准的这个年历了哈，非常漂亮，而且是硬的、硬纸板的哈。这一本今天就送出去给大家了。我们开始了，我们来流程啊，恭喜得奖者。那答案跟我讲了吗？哈，也许以后未来几个月之后有第二只脚，不管了啦。就短线很明显，我上次看到纳斯达克就是个标准的 V 型反转嘛。台湾的柜买中心也是 V 型反转嘛，所以我们这答案，你就算道琼指数它没有 V 转它是一个 L 型，它也没有第二只脚嘛，所以这个标准答案就是一，好，就是一。所以呢，如果你留言有一的呢，恭喜你哦，有我们抽奖的资格。好的，那我们呢就赶快来到我们这个网络上的城市哦，直接帮大家公平、公正、公开抽出一位，现在就要抽出来哦。大家可以看哦，我们这个奖项。CME 的年历一份哈，一份，然后就是这个呢，你的这个同一人呢，只算一次抽奖机会，留言需包含一码，就是一码，小编你是二码哈，所以你是完全错的嘛哈，那跟着小编走呢，财富就没有，所以要选对人呐、啊，欸，其实那时候做这个 V 型反转的留言很好玩哦。很多人都说，看到觉得大家都觉得第二只脚的留言很多，所以大家就选择一啊，结果没想到正确答案真的是 V 型反转，这不就我常讲的吗？这个股市的投资心理学啦齁，人多的地方不要去啦齁。好，那么恭喜这一位齁，我们要开抽奖咯，这边有开始抽奖咯，我们来一二诶 ,The winner is 得奖的是，恭喜哪一位幸运儿，开始抽奖，噔，哎呦啊，YUAN 同学齁，你如果有在线上啊，有在线上再喊再再喊再横直播台齁、哦、有在线上聊天室再喊在再喊在啦，好不好？如果不在记得到王董的大盘筹码脸书的粉丝团私讯给我啊，截，然后你要截图你的那个 YouTube 的账号啦齁，给我，然后符合这个名字啊，就是证明是你的留言的话，老王呢就把 CME 的年历送给你，然后 CME 的年历就这一本啦， CME 的硬版的这个年历啊，我觉得非常精美啦，送给你。那以上就是我们今天的抽奖，我们保存结果起来。那我们还有一个还没抽嘛齁，我们还有一个那个10万订阅的啦齁拍立得，我们这个礼拜五再来跟大家做抽奖啊，今天就先抽出一个 V 型反转的齁、啊、恭喜以上的得奖者。那抽奖完了，你刚刚比特币也说无法避险，那你可以聊聊黄金吗？对，你黄金跟日元就是我们传统认知上的避险商品嘛齁、哦、那比特币刚才说它不是避险商品啊，它是一个什么高风险的投资产品嘛，所以两个是不一样。那如果你要聊避险商品的话，来聊到这个国际黄金了，它过去这张图我讲过多少次了，各位观众来聊天室的，我讲过多少次了，这个不就是一个底部的颈线吗？我说这条是支撑，对不对？它怎么打，包括最近又来了，都守住这个支撑嘛。那既然守住，代表这个颈线还有用。那上面我们是上礼拜过去两集都教过大家，两个高点可以画一条连线，这条成为什么下降压力线，所以这个形态是什么形态？小编，三角收敛。三角收敛嘛，那我前两集怎么教大家？我说三角收敛你不用急嘛，它就在横盘震荡嘛。很多人操作老爱预设方向，就是哦硬要预设说它已经往上喷出或往下跌，我不是讲过了吗？三角收敛的结果就有可能喷出，有可能灌破，这时候你就要等它表态再来操作。如果你不等它表态再来操作，你在这边等于是浪费时间了。不过我还真是提醒哦，压缩的时间越来越短了。我上礼拜就讲过，我认为短线很快就会表态了，结果又再稍微拖了好几天哦。但我还是一样看法，这个压缩的空间你有没有发现越来越小，越来越小？球哦，一颗皮球哦，你想一件事情，一颗皮球原本这么大。然后一把压缩，一直压缩，一直压缩到最后，各位，你把皮球放开，发生什么事？喷出啊！炸裂，炸裂比较适合，因为喷出代表一定往上，也没有一定喷出啦哈，就一定会怎样？炸裂，往某一个方向跑嘛哈，不是往上就往下嘛哈，所以关键的表态要来了，那、啊、你自己呢就要做好准备，才可以迎接大行情呢。至于往上或往下，我跟大家一个简单的参考啊。如果、啊、这边这颈线是不是都一直守着？如果颈线可以守着，那当然我个人认为啊，突破这个三角收敛机会是比较大的哈。那如果有一天灌破，那就代表三角收敛之后结束是往下表态，那你也不用太强太硬凹哦，那就是整个空方整个这边整理完之后，你要再做一个修正，这样对黄金清楚吗？对，那讲完黄金后，我想问原油哦，原油跌破60分 K 的上升楔形，
现在是转弱了吗？对，原油嘛哈、哦，上礼拜我们礼拜五谈到它是一个上升楔形，对不对？那更早之前那个故事我们就不再重讲了啦，讲太多也会腻啦啊、哦。那我们就说它最近就六十，这各位这几分 K， 六十分 K 哈、哦，六十分 K 哈、哦，这个常常在问哦，几公分才够用？不是几分钟才够用？几分钟才够用？几公分才够？这样怪怪的哈、哦，对。就网友他问我说，几分钟的 K 棒才够用 ？OK OK， 几分钟才够用？这怎么讲都很奇怪哈、哦。几分钟的棒才够用？几分钟 K 棒？啊，不要乱讲，这节目几点播啊？几分钟的 K 棒才够用了哈、哦？几分钟的 K 棒才够用？当然你要因地制宜嘛。为什么不看日 K？ 因为日 K 我们上次看原油的日 K 都因为负值嘛，整个被缩很短嘛，你无法画线，你知道吗？在无法画线的情况，你就要看什么？就要看三十分钟 K 棒，或者是六十分钟 K 棒嘛。那我们目前之前有教大家看过三十分钟 K 棒，成功抄底成功。那现在就要看六十分 K 了。事实上，我们好已经两集都看六十分 K 了，现在就看六十分 K 比较适合它的脉动啊。上升楔形，我上次有说哦，如果守住还可以反弹，然后往上。但是我上一集影片有讲什么弹数，我说通常上升楔形的最后结果是怎样？用来贯破的嘛，上升楔形用来贯破。那如果是下降楔形呢？用来突破，大家的这个基本概念。所以它这边开始跌破了嘛，哈。可跌破它没有大跌，它反而用横盘来取代，它用时间的修正来取代空间的修正，哈。那所以没关系，它至少它也是跌破了哈。它跌破之后还好是用横盘修正，那这样对于多头的人也比较 OK 啦，比较不会损失惨重。那至少它就是跌破这个上升楔形哦，目前就进入一个整理。那我们这个整理段来怎么看呢？哦，一样嘛，高点做连线嘛，低点做连线，这个教过很多次哦。两条线画起来，它是一个什么标准的横盘区间？那横盘区间怎么看？就等它突破嘛。你在这边不管怎么买怎么卖。好、哦，就是有点浪费时间，你知道吗？然后你也不可能，你既然知道它是横盘区间了，你要等它确定，我说要确定站稳嘛，红 K 或跳空，你要等它站稳嘛，所以你不会在这个高点压力去买嘛，不会在低一点哈、哦、急着去怎样去放空嘛，就是它是相对的支撑，相对的压力，我们这个时候等的就是跟黄金一样，耐心等它表态啊。这时候你要问我，老王，那你看原油到底要往上喷，往下喷？说真的、哦，我跟你讲哦，我不是神啊，我也不是首富啊、哦，我如果。能够这样在横盘的阶段哦，每一次横盘都能判断出它要喷要跌哦，那我早就是台湾首富了，对不对啊、哦？所以不会，我很诚实的告诉大家，老王这个人呢，就有一说一，有二说二。这边就是横盘整理，连我自己都不知道方向往哪，但没关系，我们要教你是钓竿，我教你把线画出来之后，就靠各位看官，包括我自己去判断未来它如果往哪边突破，往哪边跌破，我们就往那个方向去顺势操作嘛，这样是不是很简单呢？这样才是正确的观念。上礼拜五谈到倒状反转纳斯达克，果然又再创高了。对，还有高点吗？我们上周五谈到纳斯达克就是一个倒状反转，出现倒状反转嘛。结果他礼拜五晚上又大涨创新高，不过他昨天有回档哈、哦，那所以接下来大家会关心说，那接下来怎么看纳斯达克呢哈、哦？那我们用一张先用最简单的均线，这张图也是一样哈、哦，拿跟黄金一样，这张图也是拿很多次出来给观众看了。我们说纳斯达克短线就看哪一条支撑，就十日均线嘛，这个讲很多次了，而且我说啊、哦，它的特性都会稍微跌破十日均线哦，然后再反弹哈、哦，稍微跌破十日均线，然后再反弹，跌破再反弹。那以现在的位置哦，是不是离十日均还有很长一段距离？所以你何必去预设立场说它已经走空了？如果这边预设立场一根黑 K， 这个是不是一根黑 K 很丑？那它跌破十日均线了吗？没有嘛。那如果预设立场它走空了，啪被嘎上去，一根黑 K 是不是很丑？人家隔天是不是站上十日均线？是不是又大涨？一根黑 K 有跌破十日均线吗？没有嘛。后来是不是大涨？所以不要预设立场，均线它不是一个什么很高深的学问，真的很简单，超级简单。但是有一句话你们听过吗？大道至简，大道至简，你们一定要记起来哈！大道至简，它会帮助你很多，很简单的东西，却可以让你爆到一个超大的利润啊！有谁？如果你单纯看 K 棒，单一 K 棒哦，你就像这个什么，这个不就吊人线吗？哈，你们有学过吊人线吗？哈，不要乱学，我觉得学单一 K 棒都会害人。我讲过很多次，不要看单一 K 棒，吊人线不就要挂了吗？有挂啊，挂了一天啊，然后就反弹了。所以要看一个趋势，趋势就是十日均线啊，这很简单趋势。那上礼拜我们说到左缺右口一个倒状反转，倒状反转的缺口有个很重要的重点是怎样？缺口不能短时间被测试哦，几乎碰不到嘛，对不对？你看它的缺口短时间有被碰到吗？没有嘛，所以它就很强悍。你看标准的左缺右口，而且缺口没有被碰到，就一路往上大涨了，一路涨啊。昨天其实
开低走高了哈，也算也算，其实也是涨的，还不是跌的了哈，所以还是非常强悍。那这边不就是一个标，也是一个标准倒状反转吗？左缺右口，缺口一直被碰到吗？没有嘛。所以你看到，如果真正哪一个倒状反转了，走势都比较强劲啊。所以你要懂得倒状反转之后，就是一个翻多的讯号，然后翻多就大涨，大涨之后呢，你就看十日均线当作是一个。哦，你如何一个判断它多方趋势是否存在的一个判断啊、哦？那如果你要说硬要问，那纳斯达克直接还要往上，像刚才小编说会走到哪？会走到哪呢？其实这边哦，这边就是一个当初疫情爆发的一个最大的空方缺口嘛，就这边爆发之后就出现这一波的崩底，所以纳斯达克目前短线最大最大的压力就在这个地方，也就是那个新冠肺炎的缺口在这边。如果有本事把它封闭，那、啊、代表什么意思？代表纳斯达克经历过了熊市，又经历过牛市，等于今年呢、喔，不止回到了年初的水，以太已经早就回到年初水位了。礼拜五上就讲了，而且还要回到差点要回到历史的高点水位，猛不猛？厉不厉害？非常厉害。所以我认为这个缺口，短线压力已经比较大，因为它是这一波起跌的，等于起跌点啊、喔，这边面临压力会比较大。所以在这边，如果真的拿涨到这里来的话，短线记得不要追高哦，这个就是未来的来到这个缺口挑战的空间啦、啊、齁、哦。那我们往下再看一下费城半导体指数哦齁。费城半导体指数的话就不是看十日均线哦，我们教过很多次，上礼拜我们来说嘛，他看哪一条均线，看月均线嘛，因为他都跌破过十日均线了齁、哦。所以你要看月均线，你看这边测试过月均线，这边没有破，这边测试全部都是守住的情况，那费半就一路往上。那费半跟台股联动又比较大，所以你就要期待费半呢，在经过震荡之后，昨天是小跌嘛，可以持续守住月均线。那台股都还有机会往上了哈，费半也都还有机会要往上。那往上的空间呢，在这边嘛，跟刚才纳斯达克一样，这个就是新冠肺炎的跳空缺口。基本上在下面的多方趋势都有机会慢慢的挺进，但是如果一旦进入这个跳空缺口区，我认为啊，这是这一波起跌点，压力会比较大。到了那个位置哦，就千万记得不要随意的追高啊！你可以稍微等待，等它确定封闭的缺口，在这个地方的时候，等它把缺口封了，那我认为哦，费半就有机会挑战这个波段历史的高点。那个时候啊，你再来重新拟定一套这个找机会去切入，我觉得是比较 OK 的、啊。那至于在这个缺口呢？空间以下基本上都还是多方趋势，持续向上去挑战这个空方缺口啦。那看完纳斯达克跟费半，那你可以讲讲道琼的指数吗？好，这个刚才是像科技股指数嘛，哈，两大科技股指数，接着我们看道琼哦。道琼上礼拜我们教过很多次了哈，它就面临了季均线的压力嘛。就礼拜五呢，哎，跟长虹突破，昨天一度又杀了回来哈，但还好，还好，还好怎样？还有没有站在这个季均线上面？有嘛？那你说为什么前天礼拜五突破，昨天又会杀回来？很简单啊 ，Hello， 看这边，这个箭头是往下还是往上？往下，代表季均线目前压力是怎样？是往下的，往下压的嘛？那往下压，你要怎么样让它往上翻扬呢？首先你要先想办法这边撑着嘛，撑着不动，然后呢，撑过这一个礼拜，我们说了，下礼拜季均线就会扣你这个，抖不抖？非常抖，对，这个极跌段，再过一个呀，再过一两个礼拜，又在扣你这段更陡，所以这礼拜关键，我上礼拜就讲了，美股这礼拜想办法就要守在季均线这边，守住，那等到季均线撑过这礼拜，下礼拜快速扣你低值，这边就会走平，然后怎样，跷跷板又来了，上礼拜这个反应蛮不错的哈，能力跷跷板啊，如果这边开始往下扣的时候，这边会怎样？往上嘛，所以这边接下来下礼拜就开始往下扣咯，这边就会开始走平，然后翻扬，翻扬就会什么助长抗跌的多方力道嘛，所以到时候美股怎样经过了横盘区之后就会喷出啊，我只有一个但书，就是它必须，我上礼拜就讲了，必须守住这个上周的低点，如果可以守住，那只要撑过这个礼拜，道琼就准备再往上喷出，经过这个整理之后再喷。那如果这个礼拜就撑不住了，这个礼拜就跌破这个下缘的话，欸，那就变怎样？变四，这个四条均线嘛，四面楚歌，什么四生是三生无奈哦，小编自己直接三生无奈，四面楚歌，好不好？好，那如果现在站稳这个情况是一条、两条、三条、四条，那个叫什么？四海游龙嘛，啊，要不要用八条给你们看？哦，如果弄个八条就叫八方云集。那如果我们，可是你要想，这季均线现在是往下，对不对？所以季均线其实这个站上是虚的啦，哈，一定要翻阳，这站上才有意义。所以我们把季均线拿掉，它就是三阳开泰啊。大家要记得老王常用这些名词啦，这都是老王自创的啊，希望别人不要来乱抄袭啦啊。那好，这个时候
四海游龙啊，差一点哦，我们就期待这个礼拜撑住，下礼拜就四海游龙，那美股就喷出嘛。那提到四海游龙，刚才一开始不是跟大家讲，小编，你不是有买了一些锅贴吗？没错。啊，我们等一下，现在就要进行那个吃播啊，观众继续给他看下去。好的，哎，立刻我们回到节目来哈，我们说是就是，好不好？这个是八方云集的，哎，水饺跟锅贴哦，水饺跟锅贴。那这个呢，右边这个呢是四海游龙的，我想盒子的大小就差很多啦哈，很好认啊。四海游龙的这个水饺跟锅贴，我提醒各位啊，再讲一次，这个节目这两家都没有业配啊，我希望他们看到之后呢，可以来找我业配。你们要想啊，我每个礼拜二五直播讲了多少次四海游龙跟八方云集，对不对？你考虑一下，尤其是这个八方 ，Hello 八方啊。为了你，我们上礼拜特别弄一个八方八条线的啊、哦，你知道用八条线很难啊，很辛苦啊、哦、那四海游龙考虑一下，考虑一下啊、哦。所以再跟大家强调做一个声明，这一集没有任何业配，暂时都没有哈、哦，都还没有。那我们就先来试吃哦。你这个料、哦，这个酱料就是精华，各位。左边这个酱料是这个八方云集的酱料，右边这个是四海游龙的酱料，两个是不一样的酱料。那我们先从哦这个水饺来开始试了哈、哦。那我个人基本上很简单哦。这个水饺，这个沾一口之后呢，我们吃看看就可以知道这到底美不美味。嗯，就像八方云集哦，我觉得它分店比较多，所以我隔壁我家就很多家，所以我觉得它吃起来口味就，蛮亲民的啊，蛮亲民，因为就是那个口味嘛，你懂那个味道。哎，我讲这样还会有代言吗？没关系，就是。下一个味道是什么？四海游龙的嘛啊，四海游龙的，我们试试看。四海游龙用它的蘸酱，我们试试看。是谁啊？吃酒没有？四海游龙的，我觉得它皮比较厚一点，但是我觉得它馅料的味道比较好一点。哦，那简单讲就是八方云集，我觉得它皮比较薄。但里面的馅料比较一般家常，那我个人会比较喜欢四海游龙的馅料啊。那个皮的话呢，是这个八方云集胜。再来，我们再试吃一下锅贴，好，锅贴一样，我们蘸一下。我觉得家常味啊，还不错。哎，我觉得八方云集有个好处，哎，就是它那个皮真的蛮薄的。那我们试一下。你知道中永和那边好像有一家做这个锅贴很大颗很有名的，家乡。好，下次再来，下次再来。那我们再吃一口，现在是吃哦四海游龙的。我觉得锅贴的话哈，两个差不多，但是哈，我不知道为什么，是不知道是酱料关系哦。我在吃四海游龙的这两个东西的时候，都会觉得稍微甜一点，带点甜味。我不知道为什么，是不知道是酱料还是本身的因素，欸、真的比较甜、欸，好，这边那我比大小颗，我们看一下，那 size 好像差不多哈。那水饺的大小颗好像也差不多。好，那所以比较起来哈，我的结论刚才已经讲了，两边都不得罪，好不好？两边不得罪，因为没有拿任何一家业配。那我跟你讲，我的在评论是真心的，这边的皮比较厚一点，但馅料我比较喜欢，比较甜一点。那这边呢，皮比较薄。那但是吃起来这个馅料、比较一般家常、啊、但至于锅贴话两个都差不多。好的，小编，好的，你觉得我这样可以去当主持人了吗？美食节目吃播，吃播 对。等一下，王哥，哎、欸，怎样？当吃播之前，我们要先进行盲测。盲测，对，有这一招，有这一招，就试看看我是评论是假的还是真的，就对了。对，好，我们来试看看。哎、欸，回来了啊、哦，各位观众，我已经把眼罩戴上了。哎、欸，小编，我问你一件事，这谁的？柜台妹妹的丝袜嘛，丝袜，嘿，真假的啦，味道重哎、欸，没有，那大丝巾啊，丝巾 ，OK， 卖我北来，我没有那种癖好，好不好？好啦，各位观众，主要就是我现在把它围起来了哈，那我们现在进行，小编你刚才说要盲测，对不对？对，来试下看啊，小编请，好不好？来试下看啊，你我刚才说锅贴差不多嘛，所以我们这一关就不是锅贴，单纯是水饺，啊，你随便选，随便选，好不好？我来盲测，好不好？好不好 ？OK。好，那你沾一些酱，然后喂我吃一口，吃一口。好，我一口直接干了，好不好？来，老板啊，喂，各位观众，味道如何？各位观众，我依照这个甜味，我就几乎确定，几乎啊哈，它就是四海游龙，因为它馅料真的是比较甜。那我跟你讲，
你再试一个给我，再拿一颗看看是不是四海游龙还是八，你再随便再拿一颗，对，再随便拿一颗，对。如何？我跟你讲，我刚好加料了。一般的人一定觉得小编第二颗已经拿别家了。我刚才说第一颗是四海游龙，他可能第二颗就换八方云君。我告诉你 ，no， 以我个人真的是盲测，这一颗还是四海游龙。来，是不是？我现在把眼罩拿下来，你要公布正确答案，好不好？来，好辛苦，这怎么绑的？好，小编公布答案。没错，就是四海游龙，两颗都是，噔噔，好，谢谢，好。所以各位观众，我不是瞎吃的哈、哦，所以我们给到的结论，四海游龙的口味稍微比较甜一点哈、哦，那可能是不知道它是中南部来的，因为我如果回中南部那个丹丹你有吃过吗？有，丹丹就比较甜的口味嘛哈、啊哦，那所以八方云集就比较台北的口味，我觉得啦。好啦，以上就是这一集的四海游龙 PK 八方云集啊，希望这个吃播能够带给你啊、哦，目前这个宵夜时间哦，很大的愉悦感。回到现场，好，龙哥，对，那我们接着来聊聊台股，昨天大涨创新高，今天马上回马枪，要不要紧啊？对，很好，这个我们上礼拜有谈到台股哦，就是礼拜二谈的嘛，上礼拜二我们说如果台股可以封闭缺口，那就有机会怎样，直接往上去挑战那个前波高点，果然啊、这个昨天有大涨啊，创了一个波段新高，可是现在你知道吗？很多人问了，今天大跌，今天大跌又开始恐慌了，你知道吗？哈、哦，这个就跟这个情况就跟前面这一天。大跌，盘中好像跌了400多点哦，那吓得半死哦。那你知道我前一天我在这个粉丝团有写什么？我说要小心啊，跌下来如果守住缺口，守住十日均线啊，那就是代表多方支撑，多方趋势不变，千万不要一股脑儿把股票杀低啊，你会砍在最低点。就你看，真的就砍在最低点，然后就一路往上反弹了耶。所以各位教过很多次了，不要看单一的 K 棒，你看这一根看起来很恐怖，超恐怖。啊，结果又在反弹往上啊？为什么？因为它达到颈线的支撑嘛。这根一样啊，看起来恐不恐怖？就恐怖，就恐怖，灰熊恐怖。可是就这么恐怖的情况下，来，我上礼拜我们是给大家一个结论吗？我说你就要记好，这个叫颈线啊，就突破前高的颈线，颈线之上都可以积极加码操作啊，积极操作。那颈线之下就代表它转弱转空，你要小心哦。那现在小编我问你，它现在在颈线之上，颈线之下？颈线之上，即便明天再跌，都还在颈线之上，那你在担心什么？它不过就是个区间。怎么说区间？这是前面的高点，对不对？昨天的高点突破，但是很可惜没有站上，没有站稳，因为今天又直接一根黑 K 下来哦。昨天在突破当下，我们不会知道它到底能不能站稳站上嘛，我们就等今天来确认。就今天就一个黑 K 下来，那代表怎样？代表这个高点有压力。那我们就把这两个高点给它画一条连线，过去教过很多次哦，这个叫前高的压力嘛。那前高压力就等同于这边嘛，所以什么时候台股会再度的大喷出，就把前高压力给突破，就会大涨嘛。这样一样，两个高点就等期待何时台股把它突破，那才有一波再强攻，到时候你就可以更积极的加码。但问题现在没有嘛，现在要打回到这个区间，所以你还是平常心，还是正常哦，大概维持五成以上啊，五成左右的持股水位，五成到七成这样持股水位在这边操作，我觉得 OK 的。回档下来，其实都是你布局个股的机会啦，只要它不要跌破这个颈线，一旦跌破，代表这个区间全部套牢，那就要比较担心一点，大家清楚吗？哦，所以短线就是一定会区间震荡，等到再次突破区间的高点，那你就可以继续啊，继续加码去冲一波啊，这个是非常简单的一个概念了、啊、哈。那如果你看均线的话，一样哦，均线把五日、十日、二十日都叫出来哦，那你可以发现台股过去的支撑哦，其实五日曾经跌破很多次，可是十日均线的话，这边回撤都守住，那这边的话甚至都没有碰到啊，今天有碰到吗？今天也没碰到，今天跌一盘中跌150点都还没碰到。那你看这一次哦，这一次跳空下来的长黑有碰到50日均线吗？也没有嘛。你们还记得我这个前一天我讲的是什么？我说台股的跌下来碰到缺口，碰到十日均线都有机会出现短线反弹，容易哦，容易出现短线的止跌机会啊。啊，你如果不听，全部砍掉，那、啊、不是捶心肝吗？所以不要看单一 K 棒。那十日均线跟月均线，月均线距离更远，因为我们一直告诉大家，台股的波段趋势看哪一条均线？月均线嘛，只有跌破月均线才会出现第二只脚。我讲过很多次，所以我从来不会预设立场说台股一定要跌啊，你要小心啊，会有第二只脚。No， 我从来不这样讲了哈。但是你要注意一件事情，就是月均线跟十日均线扣底位置哦，从明天开始会慢慢往上扣高，甚至十日均线会扣底到这里。
月均线会扣底到这里，那月均线的位置在这个地方，好，扣底到这个地方，十日均线往上扣了之后，扣底的位置在这个地方，也就是说，短线哦，你要注意哦，如果台股不小心跌破了十日均线，那十日均线压力会越来越大，如果再不小心把月均线给跌破，压力就会更大，那就会形成我们常讲的那个什么情况，三生无奈嘛，就跌破三条均线，到时候。我们在操作就要很小心了哈。那目前有没有跌破十日跟月均线？没有嘛，所以你是不用太过于紧张啦，这样 OK 吗？好，基本上月均线只要能够守住，都还有支撑啊，包括更何况十日均线也没跌破嘛哈。那么往下看一下，刚才是讲大盘指数的看法啊，接下来讲这个贵买市场，因为贵买市场是攸关于更多投资人的操作的心情，因为中小型股嘛哈。那我们上礼拜就谈过了，贵买市场一直谈过。贵买市场已经走出一个趋势，大家在这边就谈过了，它已经走出一个趋势，所以它看哪一条均线，五日均线嘛，只要五日均线不跌破，就会持续创高。你看上礼拜收一根上影线哦，今天盘中还早盘还不是在创了一个波段新高，就看五日均线嘛。那即便啊，五日均线让你跌破好不好？你有没有看到这一整波哦，从三月底以来哦，这一整波大涨，贵买指数有没有守住一条重要的均线叫十日均线，都没跌破啊？所以只要贵买市场守住十日均线。那么你手上的持股哦，那大概都不用太紧张哦，震荡之后都还有机会再往上。你只要担心一件事情，就是万一贵买市场不小心长黑灌破十日均线，而且没办法快速站回去哦，那这种情况下你就要注意哦，我们可能就要把手上的持股哦降低到三成以下，这样清楚吗？哈，这是一个很重要的讯号哦，但是目前还没有发生的哈，我们就以十日均线当作观察啦。那贵买市场我再补充一个啦哈，这个上礼拜我的高点哦，那。今天的早上的突破，但是又收黑人下来，所以高点等于是过不了。那就按照我过去教你们的，把两个高点做个连线，这边发现连成一条什么前高压力连线，这样代表什么意思？代表说短线在这边哦，即便我们知道台股还是多方趋势往上，但是你不能再过度积极哦，你该积极是上礼拜要积极哦。你在这个地方哦，你不用急着疯狂去加码一大堆你的持股，你小心会套在这个地方。你应该等什么时候？你应该等它突破长红突破的时候。我们才来做积极操作，因为我们可以看这边范本哦，这边也是两个高点嘛，两个高点做压力连线，没有过就做一个回档哦，要么就回档，要么就震荡啊，震荡突破之后站上了才会再一波大涨，所以现在你要积极操作的时候，应该要等这边突破再做积极操作，不然的话大概是维持五成左右的持股，我觉得是比较 OK 的啦哈、哦。那去看支撑呐、啊，回档看支撑，回档回跌到十日均线有守住，再做一个买进布局的动作，但控制在五成，那等到。这个高点压力突破，像台股一样，高点的压力要突破才会脱离整个盘局啊。那到时候才可以又继续来积极做加码啊。这样大家清楚吗？现阶段的选股逻辑还是看投信吗？好、哦，你说投信啊、哦，我们回过来，其实我们这一张图啊、哦，跟大家讲过很多次了，大家应该很印象，我们看很多次了，就这是台股的这加权指数，就我们集中市场下面是外资跟投信的买卖超，你可以发现这一波大涨反弹哦，其实外资买不多哎、欸，买最多是谁啊？是投信买一大堆耶，这我们过去教很多次了嘛，所以我说你要掌握到过去台股这一波大涨的反弹，你要跟谁走？跟外资吗？外资买不多啊，你要跟投信，你投信买这么多，股价大涨，你当然跟着赢家走嘛。我们往下看这一张，这是从上礼拜一哦，统计到昨天所有投信买卖超的排行榜，就投信买超张数最多的前十名啊，哦，前十一名啊，投信买卖最多的前十一名，我框起来这个地方哦，代表是什么产业？都是 PCB 的相关产业哦，华通、臻鼎、新兴、金居，金居这个铜箔基板嘛哈，台药也是铜箔基板，台光电也是这 PCB 的上游嘛哈，印刷电路板上游，然后泰鼎 KY 也是印刷电路板，这么多一二三四五六七，总共表上面哦，投信过去一个多礼拜来买超十一档股票，最多的十一档，就有七档是 PCB 相关的。你说老王过去一直告诉你，过去好几个礼拜一直叫大家锁定 PCB。有那个有让你失望吗？啊、哦，这样讲啊、哦，让你失望没有嘛？没有让你失望，连投信都在大买 PCB 啊！我们随便找几档出来看就好。这叫华通，下面投信买一大堆，是不是喷出去了？到今天还在创波段新高、哦。这个叫臻鼎，投信大买，昨天是创波段新高。这叫新兴，昨天是创波段新高，投信大买。这叫金居，投信最近大买，昨天是创波段新高。这叫台光电。投信大买一堆，是不是昨天也创新高？有这么多股票在创新高，而、啊、这些股票都是过去投信一个多礼拜以来买的，所以
我想跟大家讲那个观念哦，老王在这个影片哦，你知道我们都是免费订阅，我不收各位钱的，那我也不会告诉你买卖任何一档股票，对吧？这些 PCB 有哪一档我告诉你要去买卖？没有，甚至名字都没出现嘛。我拿这个是要印证跟你讲说，投信在买超的 PCB 股很多都可以大涨。那如果你锁定的主流是锁定 PCB， 又锁定投信，你自己去选股难吗？不难吗？你一定可以找到相关这些股票，这很简单的嘛，各位。投资股票要自己动动手啊，动动脑，我们要自己学习啊。老王把方法吊竿交给你，剩下就靠你自己了。我不会给你鱼的啦，我不会给你一堆股票，那个没用。你要学这个方法。所以今天这些股票都大涨了，再讲一次，不是要你去买哦，我只是在跟你印证，人家投信买很多，又是 PCB 又主流又大涨，所以不要跟我说这个族群哦，你只要去，你要认真去选股，不会赚到钱。其实你自己哦，一定可以赚到钱，只是在你有没有用功罢了。这样 OK 吗？好，你看这个金龟台光电，这个相关的铜箔基板，最近投信刚大买，这也大涨嘛哈。那大涨的不要再追了，自己好好去锁定哪些投信刚买的股票，还没大涨的，那才是好的方法。好的，赎免部，赎免部，什么是赎免部？就是不免赎，倒过来念。为什么要这样？为什么要这样？什么说？很多网友都说不要再讲不免俗啊，倒过来讲。很多人觉得，很多人觉得不免俗是不尊重。啊，为什么要不免俗？那其实不是不尊重，那是一种我们习惯的惯用语嘛，就我们的默契嘛。讲到不免俗，对不对？他你不用开口，我就知道你要讲什么，要讲陆股跟港股嘛，哈。所以这个线上的朋友，尤其是我们这个对岸的好朋友，不要太介意了哈。这个小妹没有那个意思，我们就纯粹不免俗，所以你还讲不免俗就好了。不然你讲俗免部，我还听不懂什么部啊，菜瓜部啊，这个不知部，不知部啊，柜台妹妹的丝袜部啊，你笑得那么开心，你我们我跟你讲，我们办公室不能谈办公室恋爱啊，你搞清楚啊，好不好？你如果谈。台光是现在我要换人哦，线上朋友想来取代小编地位的，赶快按加一，赶快地理力，好不好？取代小编，好，认真。好，我刚才那个丝袜，那个眼罩，那丝袜是从来没有，好像是从你的座位拿的，对不对？怎么会小编？怎么会柜台的丝袜在你的座位嘞？对，没有，他借我的，借你，好 ，OK， 好，越描越黑，好，你要问陆股跟港股啦，对对对，好，那我们回过头来看嘛，哈，这是恒生参考指数，就是我们说的港股哦。这个图也是讲很多次了啊！你这礼拜我们说这个就是区间嘛，我们说这个高点要站上，这有个缺口压力，然后高点要站上嘛。结果昨天有站上吗？昨天留一个上影线没站上嘛。那既然没站上，你就在紧张什么？我常跟人讲，反正就区间的时候你就不用太激动，你听得懂什么？尤其区间涨到高点的时候，你真的不要太激动；区间暴跌到低点的时候，你也不要太激动，因为它就区间，你要等它一个表态。这样，长空的朋友哦，是这样讲吗？香港的朋友，是这样讲港啊？红空的朋友哦，是这样吗？啊，如果讲错，请多多包涵了哈。啊，这个我也不太会讲哈。都谁？我去香港哦，很久，因为香港最近比较，我希望你们赶快恢复正常的生活，因为香港的东西很棒。我去香港一定要吃那个冻柠茶跟那个菠萝油，我这两个一定爱。我就算到机场要离开，我都要吃这两个。我不知道为什么就很爱哦，所以我爱香港啊，那爱香港的人，爱香港的食物，好。那怎么会从这里聊到香港？这一集在做美食节目。那如果你把它从这个均线的角度来看啊，这个是很多条均线。那上礼拜我教大家嘛，我说这么多条均线你就被扒来扒去啊，扒来扒去，扒来扒去。所以你要改看区间，这样是不是干净很多？那今天为什么刚好在这边就打了一个收脚？因为刚好打到三条均线啊，那三条均线发挥短线的支撑啊，但它不是长线的支撑啊，长线你还是要看区间，这样 OK 吗？好，那讲完港股，现在就是不免俗的嘛啊、哦，不免俗的这个陆股啦。陆股的话就是一个区间啊突破，我们说站上突破就一路往上。那往上的过程当中，上礼拜我们说这个趋势已经形成了，这形成要看哪一条线？看五日均线。如果五日均线没有跌破，那随时都有机会再过高。如果五日均线一旦跌破，就要测这个突破的颈线上缘，这个压力变支撑，就测这个支撑位置。这个地方如果贯破，那才会结束这一波的反弹，那就比较弱势了。如果守住的话，其实大涨上去之后回撤颈线支撑都还有机会再往上，所以关键就在一条颈线支撑。最后来看一下这个中国 A50 指数啦，那中国 A50 指数这张图其实也重复，其实你看老王的影片就好像看连续剧，你知道吗？就是很多图我们都一直重复在出现，我们是一个演化的过程。演化你听得懂吗？我们不是跳来跳去的，不是明天出现这个后天出现那个，那你会神经错乱，我们是有顺序的。不信的话，来，我特别剪了一段中国 A50 的 VCR， 我们好像四月，好像五月初剪的吧，哈。来，各位看一下这一段 VCR 重播。那回过头来看中国 A50 的部分哦，
这个这边形成震荡，这边也形成震荡。我们上次教过 A50 也是一个股票箱的概念嘛哈。这个图大家应该很有印象。那当时我们是说它在这边震荡哦，只要不要跌回来啊，只要股票箱没有跌破，其实就是 OK。那今天 A50 指数啊，中国 A50 指数来跟长虹做一个突破，那当然就突破了第三股票箱之后，未来就持续在这边做一个新的震荡，慢慢的缓步垫高了哈，除非再次跌回来。那所以你看这个股票箱是不是跟这个原油的30分 K 比较不一样？30分 K 是横盘震荡的时候跌破嘛，跌破它就走弱嘛。那这个是横盘震荡，怎么样都守住，那守住之后就做一个往上攻击哈。所以一样 ，A50 在用这个股票箱来再做一个运算啊，来做一个看法。那我觉得，当然 A50 的角度看下来，过去这一波回档都还蛮算强劲的，所以当然还是多方趋势的持续。嘿，我发现我每次在跳，那个剪接师都不帮我剪，不帮我加特效。还有白跳的哈，不是再跳一次，嘿，每次都白跳。A50 指数嘛，刚才看到 VCR， 我说它就是股票箱的概念嘛，对不对？你看这个股票箱，这个股票箱嘛。那当时我们说的在这个地方嘛，它如果突破之后，就有机会再慢慢往上，这个股票箱再往上移嘛，那是不是就完成一个股票箱？所以我讲的话都可以来做事后的验证啊。谁说技术分析是马后炮？技术分析你不会用才是马后炮。如果是老王在用的技术分析，永远都是领先讲的。我要是领先讲，有看对看错，可是至少你要领先讲。像我们这个领先讲是区间嘛，又突出去，果然就是个区间。所以短线怎么看？这边的高点没过，两个高点又没过，你又可以画一条这个区间的高点。所以短线 A50 又区间震荡哦，那你就看它往哪边表态。如果可以像这样来跟长虹突破区间，那就继续往上嘛。那如果长黑跌破区间，那就是回到区间，就再跌下来，就再做一对一段的修正呐，哈。所以A50 指数部分就是一个区间，好，这就是一个股票箱的概念，就下面股票箱，那是短线。如果用长线来看，你可以发现哦，你把过去几个高点，这两个高点哦，做个连线，哎呦，这是什么线？下降压力线。你可以发现，其实中国 A50 指数哦，来到这边已经来到一个长期的下降压力线，最后在这边啊。因为它也是在一个区间的相对高点，所以我在这边就比较会希望你不要急着去追高这个中国股市了哈，这个 A50 指数这个地方可能会面对到比较大的压力哦，比较大的压力，你必须要等到它长红突破，那整个趋势整个大的趋势才会变翻多了哈。以上就是整个中国 A50 指数了哈，那给大家做个参考。那今天节目讲到这里应该差不多了啦齁，我们还没有安排什么梗，没有了吧齁？没有丝袜的梗了齁，没有在什么眼罩，还是你有什么你在买？其实锅贴还有另外一家叫先天下，可是我难自录啦，因为不知道它几条。好啦，今天节目就到这里为止啦，很开心大家又陪老王度过了一个非常快乐的晚上了齁。那感谢大家收看今天节目，如果你喜欢这个节目，记得帮老王按赞，按赞很重要，按赞是给老王的动力，然后帮我们留言，然后那如果喜欢这个视频的话，也帮我们多多分享给你其他的朋友看看，一起让他脱离股海的飘摇啦。那今天节目就到这里结束，谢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次再见，拜拜。